为什么你不在我的近期聊天名单内？好，你们吵架了，我知道。有了有了，挡到地图。你们有进来那个吗？有啊，你又那没邀。个，我邀你哦，我再邀一次。我是要先进的 game。已经满了啦，那你等我们跑一跑。干！没事。各位，我们要开始了，我们要开始了。好吧，那我们等一下九妹他们。我都没有下在一解圈每的日，不要解每日，解每日干嘛？要啊，每次的那个钱跟经验很多哦，CP 值很高啊。Hello，Hello。好吧，那我们要不要先？马上好，马上好。我们先把气势胖那些都准备好好。邀我，邀我，邀我，好好好。等一下，等一下，我们已经这边满了。哇，好吧，不好意思啊。我去看一下东西。我们去收集一下气势胖。好，你去收集气势胖。我还要，我正要调整我的胜利模式，我在调到手指爱爱，然后他就开始了。手指爱爱，啊，反正你也不会赢啊，调什么动作也是一样。爬针。手指爱爱是什么东西啊？就是一个很智障的动作，我很想调掉。智障的动作。好，冲了冲了。雷鸟牙种，雷鸟牙种。你刷到雷鸟牙种，据说一万场出一个，好吗？听说台湾伺服器一天只出十颗，有这种事？就跟以前天堂召唤一天一个伺服器一天只出一本一样。哇！有人偷撞我啦，超没品的。啊！有人割钱了，看到没？哎呦！不要乱追，不要乱追。那个商店，让开！我以前有帮忙载豆腐的，你们让开一点，我怕伤到你们。最好是用小海沙载豆腐啊。前面还放杯水呢。那个商店叫什么去啊？忘记了。啊，什么东西？买七十胖那个叫什么？是杂货店啊。杂货店啊。我突然没有看到杂货店三个字啊。有啦，你看起来像屋子的就是杂货店哦。你抢劫的那个屋子就是啊。啊！我不干嘞、欸。啊，找到商店啊。内切。亏你的画面。哦，画面怎么了？哦，有牌组哦，对，好猛哦！画面有什么？有牌组，牌組靠背。是他最新流行，画面都要牌组了。你是说转播 GTA 这个有如此牌组，对不对？对，没错。我跟你说，你知道我妈最近跟我说啥吗？她说那个你上，她说，你上次是不是告诉我说，哦，那个炉石啊，有一些有人会在那边组那个牌组的？我就说，对啊，对啊。然后他就跟我说他想看，啊，那当然很好啊，那你妈进步了呢。对啊，打炉第一名，哇、哦！我杂组没什么难度，所以其实这个开场太热。你的观众人都好好，还会让你，最好是昨天都撞我，因为我都让九妹，哎，真的，为了不想要让九妹伤心，很好，这场剪精华很好，不要让九妹不开心，大家都场剪精华，阿吉，大家都在让九妹啊。对啊，莱斯特一直就是手指爱爱啊，反正就是手指爱爱啊。差不多该抢劫了吧？哎呦，你今天怎么啦？穿得像麦当劳主厨。集合集合，谢谢大家，我们先抢劫哦，谢谢大家，请回九面台。什么？你说什么？请回九面台是什么啦？我七十胖本来就满的啦。假的，七十胖叫什么啊？他在游戏里面到底叫什么？七十胖，七十胖，七十胖。Cheers, 女生的声音是罗密欧，罗喵。她开大家好，是罗喵。女生声音是冯皮鼠，好 man 的女生啊，真的。就好。你们有没有看那个《疯狂麦斯》啊？很好看。疯狂麦斯啊！有没有等你邀我？这是电影啊！邀我，邀我，邀个，邀个，邀我，大家不要着急，我们等莱斯特打给我。邀我，邀我。本人自己打的哦，跟猫咪没有关系。你有玩那个巫师三吗？我发现巫师三算超吃资源呢，你会不会累个？我还没有玩。对啊，是假的。嗯，也是啊，你其实多开200×300，当然是不会累。那你开100×200，为什么还是会累个？我开1920×1080，没有啦，九妹不会累个，但是会宕机啦。对啊，不会干，我会宕机的更惨。你要不要？真的假的？当到爆炸、啊！开直播最忌讳就是宕机了。那一半会突然没声音，就是我宕机了。
你不觉得开直播最忌讳就宕机了吗？超忌讳啊！我昨天跟前天开到不想开，你知道吗？只是我不知道，不知道为什么。虽然说那个很好玩啊，可是它有点不好跟观众互动啊。对啊，很闷啊，所以后来我最近也没有播。哎、欸，但是其实有的观众想看，但是因为怎么说，其实不用互动，它光是巫师三光是对话就很多了。对啊，都没有我们进场的时候，他们自己都把对话填满。已经有 很多个朋友跟我们说很好，跟我说很好玩。猴子跟我玩一玩觉得很好玩，可是重点是，怎么说、啊？那个播起来有点闷，就是代表说它适合玩，但是不适合直播。那不是很多实况组在播吗？都是外国的，台湾的没什么在播。台湾人比较不爱看这种啊。腰了吗？比较喜欢 GTA 的。只剩灰还没进来，应该腰了吧？我们只三个都只剩我。哎、欸，有胖弟弟看到了。哎、嗯，哎，快进来啦！这么好的 ID， 然后你还会进不来？哎，哎，听说最后一个进来都是有点猪头猪脑的。现在我相信了。我测试一下，现在订阅都没有声音，有的一直有问题。哎、欸，怎么样？我就说我订阅了吧。没有，还是没有声音的。修不好的 XP 的、欸、等一下，我还没买护甲啊！你等他买完了再启动战局。哎、欸，你们有玩前面的吗？巫师三嘛，哎，因为你是巫师三还是太平还是 GTA 啊？巫师三啦，我只有玩到两等，我没有玩嘞、欸。所以最一开始剧情有看到吗？有啊，就是那边打炮啊。一开始就是那个不是看到一只脚，然后里面结果是男的在泡澡，我靠！啊，对啊，对啊，那个招智障。哎、欸，我太平洋是快解完了，快解完了。我剩三个、欸，今天十二点前到底解不解得完？以卤蛋的实力呢，他现在即使玩最基本的马里奥，还是一堆人看。对啊，就是有人看的是有实，就是有名气的那种。嗯，来，我们要努力，好吧？努力。安安安，安安，安安。这个是骇客入侵。哎，九妹，我觉得你那个订阅贴图超屌嘞！你说那个雷对不对？没有，我觉得你超有想法的。OK， 好来，你们两个还是订阅？你们两个，你们两个还没有解到吗？就是我们一开始的时候不是抢了一台的车子吗？那现在呢，我们要把那个车子呢开进一个地方。然后再把另外一台车开出来、所以现在呢，到时候我们要分成两组，所以在这边请你们记得穿重装，这样可以吗？好，记得穿重装。这如果没穿重装，就会像上次猴子一样死的跟啊，我想到黄河之水那样，死也死不完这样。啥？等一下，那我重装任务。好啦，那我当运输员好了，可是运输员比较闷呢、欸。好啦，我当运输员好了。加入队伍，那我运输员只能有一个，对不对？对，因为你们三个要去当诱饵，要把先把一台车开出去，有没有？那么在那边打 ，OK。好，所以你们三个记得穿重装 ，OK。好，好 ，OK， 好，走。好，我们现在只要等一下，走。我看一下，等一下先上骷髅马。好。我不想是不是？我难得穿同一套出发、欸，哇。好了，我可以讲话了吗？可以。没有，我觉得你的、只要一讲话就差不了。你的，那大家都上同一台车啊，我忘记开。在车上应该可以聊天吧？可以。就九妹，我觉得你那个订阅贴图蛮有想法。对啊，花五块，花五块美金就可以得到退订的。真的？是不是很多？我觉得我都想订了。为了退订，只是为了退订，然后花五块钱订。对，我为了退订。雷这样。我感觉就好像我们为了把总统罢免，所以选了个烂总统出来。对，有点那种感觉。真的超有想法。大家有兴趣可以去订阅一下那个九妹的频道，会看。没有，真的，我那天因为我那天在跟帮我做表情的他讨论，然后我就说应该要做一个让观众不用打字的贴图，那就看我们频道打什么字出现最多次。最多就雷的，对，就是雷跟退订。超不爽，后来，啊，我想说算了，还是就放了。哦，前往乡，他这边没有标。这边有一个诀窍啦，就是其实你可以四个人都上去，然后把位置给标好之后，再一个下来把库洛玛开过去，然后再集合。
只要我们就可以开骷髅马进去。哎呦喂，哎呦喂。哦，对啊，这样可以开。现在不是现在也可以吧？现在可以开骷髅马进去打，不是吗？对啦，但是我们要先四个人上去那台车，才可以把那个位置标出来，哦、然后再一个下来开骷髅马走，这样。我们现在就是开骷髅马进去杀，不是吗？不对，现在不是，现在是要开箱子。所以我们现在要怎么样？对，我们先四个人上那一台车，然后把位置标出来之后再，哎、欸，等一下，下車我开吗？等一下，那好，我现在去开骷髅马是不是？沙子我开着，要开哪？好，那我下车吗？然、啊、后我下，我下。等一下，等一下。好，子龙下，子龙下。等一下啦，还没有标位置、啊、你就下车。我刚刚标了吗？没有啦，那个是手动标的。好，然后我们要手动标。等一下，先不要动，先不要动，先不要动，手动标。标。哎、欸，好。好，一人标一个就对了。好 ，go go go。一人标一个吗？没有没有，等一下哦，等一下没什么可以标的、啊，已经标了，有啊标了、啊，跟着线走，紫色的，跟着线走，跟着紫色的线走。啊、不应该开车啊，好危险哎、欸，哇好可怕，我的感觉就、啊、门都打开了，你看看，那、啊、不是你开的吗？真的门都打开了，为什么？为什么他们都逆向啊？我跟星星被关在一起啊，星星在开门啊，我的妈呀，哎、啊、哎。哦，子龙哦，哦，为什么要撞我？哎、欸，你们两个那种不大会开车的都会同住一间吗？刚是子龙撞他，是不是？子龙撞我啊！我没有撞他，怎么他来撞我？怕、啊，招、欸、人门关不起来。OK 啊，对。跟着感觉走。哎、欸，当你在唱歌的时候，你碾死了一个，你有看到？那是子龙撞的啦，还是子龙撞了？不是，你不知道很多车祸都是。被撞了，然后面的车碾过去，欸、关不起来了，大海。又转了，路痴啊！哎、真的，我在看聊天室，哎、你知道吗？高而来，技术如钻石。嗯，看聊天室啊！不要再顾着看聊天室了啦，不是办法哎、欸。我们这样开骷髅瓦进去，应该可以一次就过啊。现在说话的女生是罗密欧。子龙，你先，子龙就先上来，我们一起把那个点给踩了，这样。OK， 直通上来，直通上来，然后他再下冲下去开。可是如果我们失败一次，骷髅马就没了，对不对？没啦。上后车厢，你要啊啊，好的，然后哎，这样就好了，就踩点啦。然后 okay. 啊走走走，下去，全部都要去吃骷髅马，对？对啊，对啊。好，上骷髅马，上去。OB， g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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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go， OB， 好。我原本是怕这一招会失败，所以因为我不晓得有没有改掉，没改啊，所以我才叫你们开那个重装。目前看起来很顺利啊。哎、欸，那边还有一个哎、欸，没看到。射不到啦。哎、欸，我把准心改大，说很好瞄。可以改准心啊？可以改准心啊！你看我直播的准心超大的。为什么？就是设定那里显示那里可以改。可是我觉得一点。一个点对我来说比较有用。可是一个点你在白你在浅色背景很容易在沙漠很容易不知道在瞄哪里。射不到。你们不要再聊天了好不好，我觉得你们都没有在打怪。有啊有啦，我杀一个好吗？我刚刚出现的25人品欸。要爆要爆，那车子要不要打爆。怎么难射啊。好 ,25 人品。OK 都死了哈。OK， 等一下，还有四只，待会谁要开那个？欸、那边爆，那边爆！有打到吗？是啊，剩一个。后面上面。好哇，一次解决，好猛哦！还没死。哇，所以上次就是猴子雷我们嘛。OK， 等一下哦。OK， 来一个下去开白色车。不用说了，我就是最强、欸。你要开啊？好吧，那我不开了，给你开。那我要去哪里？来了，不要怕。不用啊，另外一台可以载。准备来。哦、啊，干，我觉得很危险哎、欸。不要怕啦，我这个开车竞赛、啊、，Cody 看起来很凶哎、欸。我害怕 Cody 哦。哎呦，哎、欸，我们是要从哪里过去啊？开进来啊！开进来！有。
等一下，等一下，等一下，妈，这超可怕的！我先躲在骷髅马里面。上次钞票我都没有捡，万一他搓牌的时候还不会打到自己人。好，可以了。然后接下来东西交换。哦，要骇客了吗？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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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噔他上黑，对啊，他叫我们上黑色箱型车啊，骷髅马不见了。啊、然后哎，离开这里，等待三，然后你们就开出去到定点。我想要倒个车可以吗？让我倒个车好不好？哎、欸，这台黑色箱型车的配色让我想到 AMD 的显卡。我们还是怀疑，像不像？我用维新的显卡也是啊。你看那个轮胎像不像 AMD 显卡？哎呦哎呦哎呦！你来打一下，打一下后面吧。哎、欸，谁在开啊？转弯的，转弯的，等一下啦！会再开，会再开。我们干老师哎、欸！哦，我这车不好开啊！哦，我觉得你要牵拖。我要让 X 很忙哎、欸。自行车不是最好开啊？是吗？哎，有可能是载久没的关系啦。哦，难怪我觉得转弯不好转。然后车子转弯就不灵活。驾驶员的关系吧。也有关系啦，我是觉得这种东西毕竟是相辅相成。哎、欸，认真打，认真打。噔噔噔。老道哎、欸。来来。我箱型车竟然还有尾翼耶，真应该是。这台车要很稳。等一下，箱型车就要起飞喽。真假？没有啦，开玩笑。干，不是说有尾翼？哦。没有啊，他那边挡路，没办法。我帮射吗？我觉得给位开车真的是蛮可怕的。我要帮射吗？看，但是我没有认真开哦。来来来，现在开始认真开，不嘴炮。好。请帮我读秒，谢谢。让你们知道什么叫做最稳的驾驶。来来来，不嘴炮。记得我阿妈也跟我说过同样的话。对啊。来来，接下来。记得我们副总统也讲过这种话。让你们知道什么叫做技术。干，这还是什么？我 OK 喽。把车灯打爆，很好。打车灯。我说啊，这个技术，只好打他的车牌。哎、欸，哎、欸，怎么又有人没转弯？说好转啦。车灯打爆，很好。怎么了？说好的，你说要认真呢。认真啊。那倒在旁边的那个猪头又是谁？哦，我晕车了。有枪？这样子也晕车也太猛了。要摧毁他哦。要摧毁他，摧毁他，我们有年弹，哥有年弹，来来。哥也有，哥也有。我知道跑远一点。好，跑远点，跑远点，跑远点再炸。好，要炸了啊！一、三。哇哦！哎，拜托，炸一台车要数到三，你们到底在干嘛？烦炸到你们哦！不用这么认真吧？不好说啊。跟你说，如果任务没过，最生气的就是罗密欧，你还笑不开心？你都被炸掉，就我们被炸死，像阿姨。对啊，然后罗密欧就开始吹牛，我又不能插你。我带过那么多族人嘛，只有你们这组会数一二三。情同手足，哇！哦，干，我会笑死了。好哦，好哦，什么的衣服换回来干干，哎，都是衣服换回来，好不好？干干，好走了，啊，冤枉冤枉，干，扣地，拉命来扣地，哎哎，干，我操，我死不了，哎哎，我跟你快腰，不然我们三个人要重伤致死。我在等你们中，在干嘛？我在等，听到有人出人命了，我才打算按你，你知道吗？不要拿枪啦，羞羞脸呢。打路人，打路。我穿的这么斯文，你要打我？走路难打。分干。哎呦！我要换，我要换那个，我要换那
完全打不到了，超智障的！这游戏怎么那么难啊？眼镜帽，哎、欸，等一下，我要换。哎、欸，你们出人命了没啊？快跟我！还没，快了，快了，快了！出人命跟我说，我要按开。很温柔的。赶快死了啦！不要再打我错，干打枪哎、欸！我要捡钱，我要捡钱啊！被捡走了。好、啊，出人命了，可以腰了，可以腰了。好，来来。难过、喔，你们为什么要霸凌我？谁叫你？你要打电动？你不会，我后来很认真想啊。啊，那个上礼拜三，那个在蓬莱仙山，我们叫他们用什么激昂，激昂最简单，什么紧张超难的。紧张真的蛮难的，其实他们就做自己就是紧张了。还有一个很难，对他们来说紧张很难，但我们要紧张可能很难。然后还有一个很难，那个叫什么？你说对我们来说什么很难？对我们来说紧张应该很难。那对他们来说紧张哪会难呐、啊？讲话大声点就对啦，讲话大声点，快一点就是紧张感。紧张应该该是中看看，这个你是说在播比赛的时候？对 对，然后紧张就快一点，大声点。那你试一下，你试一下。你模拟那个这个，比如说你是要讲解 GTA 好了，对啊，你讲解 GTA 来，紧张。现在 GTA 呢，他们已经穿了一个，哦，现在那个谁已经打过来了，有没有？是不是看起来就很紧张？这比较像高啊，这是激昂吧？对啊，对呀、啊，没有，那就是紧张感。是他紧张，意思是赛评自己本身主观产生紧张，紧张应该会消耗。对啊，因为到时候要看他到时候会不会拍出赛评啊。他如果有拍出赛品的时候、哦，你就是身体往前倾一点，然后感觉就很紧张的样子。哦哦哦、他们就会罗密欧的紧张跟我们紧张不一样啊、他我觉得对紧张定义不太同。哎、欸，请你穿重装，请你穿重装、啊，因为之后我们要运送车辆，我们会遭受到很多的攻击啊。紧张应该会有点口急那种感觉。对啊，这是对啊，对啊。然后会比较专业。到时候人家，到时候隔天在 PTT 就有人说，我觉得这个赛评不够专业。是啊，不是罗密欧，我们意思是说上礼拜三我们一个节目，然后是要请妹子模仿各种情绪。妹子模仿各种情绪，就是不是为了要专业，只是为了一个情境。然后我在跟辉讨论说紧张这个情绪蛮难的。是哦。但是我记得有个更难的，是叫什么含蓄吗，还是什么？哎、欸，辉，你赶快上车好吧？没有，刚刚车被撞了，所以他没有上去。我可以开，这个开库洛马吗？我可以开我的麦当劳吗？可以啊。那我们回去开麦当劳好了。好，再等我下下。我们选出来的女主播好像真的会，可能会播一些，会跟 Life House 合作。哎、欸，你撞了我的麦当劳啊！你这样你的欢乐颂要加10%的钱。啊，上车！哎、欸，你知道我上次去 Live House 的时候啊，他们那时候在播《地狱厨房》，隔壁全部都是妹。地狱假的啊，重点是妹正不正啊，都是妹没有用啊。奶都超大，真假的？就杰哥那一种大奶的、啊。哇！而且杰哥人超漂亮，不是该怎么说？他人很好，然后又那个，就是不会有给你一种就是。就你知道，有的人就是那种，就是他看着你，但是你看到他的时候，他也不会对你笑，也不会怎么样。我知道你在讲什么，现在不方便讲我知道你在讲什么。可是杰哥是很亲切的，就是会对着你笑，然后问你怎么样啊，最近好不好？我真是罗喵。罗喵，你有啊？跟杰哥聊过吗？有啊，我跟他搭过一次啊。我觉得杰哥的讲话风格跟罗喵很像。对，而且。杰哥跟罗密欧都很爱把一句话挂在嘴边说：“其实我不是女生啦，就是，对吗？也还好啊。罗密欧讲罗密欧应该没有吧？罗密欧不会这样讲，但是啊，我不知道怎么形容，就是你是想刁罗密欧什么吗？有一些点没有。对他就是想要说我坏话，又挑不出毛病。我没有想要说你坏话，我要开下去。没有杰哥那么红，我说你跟他像应该是称赞吧？真的假的？真的啊。他那个用手机改车牌，不能改台。应该都可以啊，靠北！我有回答你的问题。刚才看车牌，相信我们可以走捷径。我这台的车牌没改。可是隔壁真的妹超多的。可是我那一天是跟小猪，小猪也超漂亮的。哎，你刚刚说看着你，但是似笑非笑，人家讲小猪哦。没有啊，那个女生我到现在还不知道是谁。所以你讨厌张小猪啊？
没有啦，我怎么可能讨厌他？我跟他认识很久了。说出来了啊。没有，好不好？我跟他认识很久，差不多比你再晚一点点而已。没关系啊，也是打 LOL 那时期。直播才100多个人看，不会死去的。我没有那个意思。啊、我也哦，准备要推坑你。我刚这翻滚，漂亮。我不行不行，我要再推开了，不然待会他们又要靠边，我都没到。你直接走捷径啊，直接直线穿过去。感觉小地图他们好像离我们很远。还好还好，很近。啊，可以可以。这距离大概200公尺而已。啊啊！开自动导航。我跳过去。哦，饿了怎么办？快饿死。没关系啦。哦。哎、欸，他很三宝哎、欸，我妈呀、啊！可以可以可以。看看他死掉了吧？他死在车内。你护甲撞掉了吗？我们现在护甲还是满的。我也满的。我一出车祸，其实我们两护甲都是满的。有点屌，所以那个车其实蛮厉害的嘛。对啊。很猛啊，必须塔很好开、欸。子龙要不要也换一台啊？好哦，而且这一台的色系很好配，配起来会很美。它其实我原本在单机遇到那台车的时候，它是配一个天空蓝的颜色，然后很漂亮，就是一种很可爱的感觉。哎、欸，罗密欧，你知道 BB 是谁吗 ？B Boss。对啊，他说你开车像越野车、欸，哎，这是夸奖吗？当然不是啊！我觉得他带着恶意在讲的，啊，这个家伙超过分的。哎，我昨天有跟 BB 一起结美一次啊，我不得不说 BB 的直升机是我看过开最稳的。哦，他直升机感觉是 AI 开过来的，你知道吗？那你弟妹，你这样讲子龙会生气哦，真假的？真假的？他是用键盘吗？那待会我们直升机的关卡啊，让子龙开开看。好哦！啊！我没看到你。哎，不是仔仔，你去哪了？女真，过来啦，过来把这边当路障，把它卡。你好，哎，有飞机来了。哦，下来了，他们白目的。现在干嘛？现在哦，我们要等人来啊。来那个车队不能开枪。我先跟你们说哦，一直到车队呢，到这边之前，这边是不是有第二条线？嗯。就是到这一条线之前都不准开枪。等他到这边了，你再开始开枪。为什么？我看到直升机，我好想打。因为你这样才可以把他拦住啊。想打他，罗密欧现在可以打吗？可以啊，打啊打啊打啊。打打打，嘿，打打打的嘟嘟，打打打。为什么？打到？看到。我看到啊。你要开狙击镜。哦，我看到了，看到，好远哦。很远啊。你打不下来，我打下来了。我谁用火箭筒啊？哎、欸，作弊！我们不是说好？我箭筒不是我啊，一定是纸妹，不，一定是灰，灰啦，应该还没办法买火箭筒，作弊耶，爱作弊，爱作弊，我没有火箭筒这种东西啦，可以打了吗？可以打了，爱作弊，你看他心虚啊，跑进去，我们这台黄色的车在家麦当劳，我们这感觉像欢乐颂四人组哎，真的，真的哎，学生这个全家炸鸡才笑的。来，开打开打开打！第二条线要、啊、第二条线要、啊，不要忘喽，不要忘喽！为什么要第二条线才能打？为什么？因为他们你说射我就射，好射吗呢？快啊！说开枪，你说打，开枪！哦，打！哎、欸，不要打货车啊，不要打货车啊！谢谢大家。货车我们还要开啊！你现在把血量打完，他们都不用我了。是很难不打到货车啊！小心点嘛，你可等一下再过去解决人呢、啊。OK， 好，可以过去了，走。还有两个人、嗯、小心不要打到货车，小心不要打到货车。谁要开叛乱分子啊？还有、哦、好，可以了。两个开货车，两个开叛乱分子。好啊，我要开这台有那个呢，那我要打货车上面已经两个，那我开车好了，是我要往回走，我要去了，对，要往回走。哎、欸，车甩尾，还没，等一下呢。好了 ，Go！ 先打直升机哦，先打直升机在右边，哪一台先来？哎、欸，你们先不要走太远，先不要走太远，我们要先把直升机干掉。要下车吗？不用，看到，好远哎、欸。你最好射得到哦，看到直升机靠近，你车子就停下来。好不？我们要先把直升机干掉。
靠北啊！干我当了，哇！你当了，当我当了，真的当！靠我降显示卡还是会当。会不会是我？我现在还在游戏里面吗？没有啊，所以画面失败了。你跑的是新的吗？什么东西？跑的。电炮那个，你说抛了什么东西？是新的吗？全新的啊，全部都是新的、啊。所以是抛了跟显卡都换了、哦，全换了、啊，我连主机板都换了。哇，太惨！这样花多少？我觉得那可能就是都宕机了，就不要再讨论花多少。你要不要用旧电脑直播啊？啊，你说什么？哎，我就这样直播，我还要重接，要花很久的时间。我说，那你要不要用旧电脑直播、啊？哎，你也不用太伤心，因为开房是我。啊，要重花钱、啊。开房要，不用开房要花钱的。假的。不过还好是最后一关。等一下啊，靠北，我的画面不行，是我的解析度。这是倒数第二关，对不对？最后一关吗？这最后关了吗？哦，你是说小关吗？小关还没。倒数第二吗？趁现在我们来投票一下，你们要不要尝试跳伞那一条路？不是吧？现在不是最后一关了吧？我知道，我的意思是说，在最后的时候，你们要不要尝试跳伞这条路？还是说你们想要一次，想要试试看那个，就是照我原本说的那一条近路直接过去？我没意见，我也没意见。为什么？什么？哎，你们应该都没有自己去偷解副本吧？没有啊，我只有打抢，就是那种每日的抢，或是跟观众一起玩的抢。会不会是你的卡，就是中卡王？不知道哎、欸，可是那我要怎么？那我要怎么跟他讲？很简单，还有一个方法。嗯，就是。行，你不是有两张吗？我知道交叉嘛。等你先换另外一张看，如果没问题，那就是这一张问题。那就拿这张给观众抽，再叫他去换就好了。好坏哦！好黑。但是我抽到怎么办？我会恨你的。好黑，我以为砸九妹。我以为你要讲什么嘞？我觉得这是一个海地爷吗？超。超坏。观众很堵了。那我干脆拿。没人关你的，我另外一张是完全连猜都没有猜。你要到家了。超可怕的人，各位。你要靠近。交友要谨慎，交友这种没办法。从此之后，九妹就没有人订阅。退订退。请求符号支援，退订退订。等我一下，等我一下。像罗宾，你一次就要损失十几万呢、啊。没有啊，你要重开最后一关，你如果让我重开，我就要花十万、啊。我觉得我可能还会再当、欸，依照我之前的一个经验。啊，没关系啊，反正我还有九十万呢、欸，你可以慢慢当。哦，看这宕机直播宕机超不爽的、欸，真的哎、欸，超级不爽。你是想花钱游戏宕吗？是游戏宕吗？电脑没宕？你看我们 Skype 我还在啊。对啊，我想说。哦，是游戏档，对啊，是游戏档啊。那可能是显卡问题，我觉得。是我去跟我降了两次。我看到隔壁两棚都在退订，我会笑死。你要那个储存与启动。啊！笑死我了。哎，来死。储存与启动有里面那个东西，要把它打开。你现在跟我讲话吗？对对对对对对。储存与启动哪里啊？你现在是游戏里还是什么东西？就是 ES 机里面。设定里面，等下我看一下。你说游戏啊？对对对。不然这样好了，三台的观众，大家先听我说，我有一个很好的方法，等我们抽到再退订也来得及。不是，你算了，这个订了已经，他就包一个月啦，你退也只能退下个月。好坏哟！哎，这样一个月$4.99到底多少台币？150左右。150多了，但是他最讨厌的是他会，因为你如果用买卡，然后买卡一次就是150点嘛，但是好像152还154，你就要为了这个再多买一张150点，对吧？啊，好无聊哦，他。储存与启动是要干嘛？一个启动画面，你有开吗？
哦，我看到看到啊，那个啊，真的假的？你们觉得有趣吗？啊，谢谢啦。是那个储存启动是要干嘛的？就是因为我之前也会像你这样会当掉，然后我把启动画面打开之后就不会了。可是启动画面是开启的耶。那你把那个影像那边有一个就是什么 DIR ECTX 版本，你降一个。DIR 对，降一个看看。因为网络上有人说哦，你说 DirectX 降一个。对，你这画面会不会变很烂？不会，降一个就好，不用降太多。因为其实有两种可能，有可能是游戏，有可能是显卡的问题。太烂！我记得我买糖果啊，拿来吃好了。因为我之前也是会，只要有就过年档，或者按右键就会档，对。啊，也是也，那它跳驱动程式停止反应吗？还是？那倒是不会。啊，如果你有这个，你有说驱动程式停止反应，那可能就是卡有问题。我刚刚其实没有跳驱动程式停止反应，但是有跳的话，应该是电工，就是它的电源有问题。因为我之前660会这样。靠呗，那我还要换 power 也太惨。我知道了，我待会关机之后，我自己玩巫师三玩一阵子，再看看，就知道为什么。肚子好饿哦，没吃晚餐。刚就说要买拉面，就不要。阿咪有好点了。虽然我不止直播宕机，我那天要攻上一个手机游戏啊，别宕机了。然后闪退到大概五次，然后我受不了，我就重开 iPad 才好。哪一款啊 ？iPad 要闪退？我叫 NG2 吗？不是，是另外一款。就是 iPad 理论上稳定性应该要比安卓好，但是用 iPad 还闪退，就很水。我3D 晕了，最近身体比较不好。不是宕机晕吗？你是3D 晕。好了没？对，还在转，还在进去。Waiting for you。啊，等一下。Waiting for you。身体好多了吗？我身体很好啊，今天都没事。你说那鸵鸟车祸？对啊。哇，你知道啊，就是那个罗猫窝那个鸵鸟，它忽然消失了两只。那个，哇，是什么？谁车祸？就鸵鸟啊。鸵鸟是谁啊？就罗猫窝有一个，每只头像都是鸵鸟。就欧文嘛。哦。我以为想说你今天干嘛在po鸵鸟的事情？我以为你去吃鸵鸟。没有啦，那是因为他车祸，然后我们去探望他。嗯。哇。我那个伤的真的很严重，很可怕。那个嘴巴整个都裂开，而且你知道那个医生只是先随便缝一缝哦，所以等他到时候还要再去缝一次，你懂我意思吗？就是让他再好看一点，整个嘴巴裂开哦，都是就是撞到脸，嗯，然后手还是开放性骨折，是骑车还是开车？骑车啊，哇。就他要执行，然后一个三宝转弯，然后他们就你知道，三宝要赔他钱吧？要啊，很可怕，你知道？我觉得骑摩托车真的超危险。头好晕哦，怎么办？啊，全民枪战？是，那你待会不要开车了吧？待会车子让我开吧，就不会晕了。为什么今天会晕？好奇怪啊！你今天白天有干嘛、啊？你是不是不好说？请妹子喝蛋酒啊？我昨天开啊，奶酒说错了、啊。不然我开好了啦，我开好了。欸、你有邀我吗？有啊。好看。我撞到头了。就讲你刚刚撞到头。对啊。你是认真会晕还是？我真的在晕了、啊，我知道头不，我知道不是很舒服。还是我们下次再继续解啊？我们可以用最快的方式把它解掉，好吧？好啊，好啊。可是等一下你要自己骑机车哎、欸。对啊， okay、啊，我骑机车很稳哦，我自己在练习了。那应该可以给别人载吧？骑机车可以双贴啦，倒是没有。Okay、对啊，你给他，你找一个人载你就好了。我是在练习骑来啊，不然我载你好了啦，我载你好了。我没有看到胖弟弟 again。有啦，你找一下，那可能不知道是被哪个 ID 给藏住了。其实我觉得我等下也会晕呢、欸。你们是整寝的。因为我最近在玩生命之书啊，然后他那个敏感度不一样，
我真的没有看到胖子。说怎么样？就是画面的敏感度不一样的话，很容易晕。是哦。对啊。所以只有我玩什么游戏都不晕呢、欸？这也太神奇。我玩什么游戏都不晕，不知道为什么。你们都有进了吗？进了。为什么我没有？你啊？是你。我真的没有看到哎、欸，是因为我骑脚踏车的关系吗？你按手机那边没看到啊？哎呦，进来了、啊。已邀请。没有。你那个，哎呦，胖弟弟。有没有想说叫你去好友名单直接加入解锁邀请的哈？应该是被那个什么其他人的名字给挡住，然后这边找不到。那有时候很麻烦。子龙，你的显卡是哪一张啊？970啊。所以你之前也有这个问题。对啊。啊，你大概玩多久当一次啊？基本上只要那个任务我有丢，按右键丢像粘弹、手榴弹，之类的就会当。哎、欸，你们刚刚我到之前，你们有人要丢任何？应该没有，应该没有。你有丢过？就是像刚刚我们一开始不是有解？对啊，刚刚我有丢粘弹啊。对，那个就有可能会造成，但是不是丢当下，就可能丢完过没多久就当了。我之前就是这样。啊，你用驱动是 GTA 那一版还是巫师那一版？当时是 GTA 那一版。啊、你后来你有降驱？没有啊，没有没有，我后来都没有降，后来就是我刚刚讲的，把那启动，然后跟改一些有差就好了，就再也没有当。对，因为巫师三也会当。如果你出现那个显卡什么关闭那个，我觉得有可能是电源。哎呦，看我的车，辉你要开车吗？你不是头不舒服？哦，不要，我晕车了。好，我开啊。等一下再借我。我跟准备走。我要坐那一台。好 ，Go Go！ 不然我去劫一台游览车。不要再晃了，干！所以我建议你把头转到了以后我再还，好不好？好不？我真的有点晕。你可以先去看。我觉得可能是因为没吃东西，我所以头已经有点昏了。九级减肥吗？白瓦，没救了啦！赶快吃点东西。是啊，是啊，你现在要吃矿？他说他好像没有吃东西，没关系。是啊，你不会煮？是啊，你们叫麦当劳啊？你现在可以送过去啊！我现在在换乐送。对啊，我在换乐送，要不要叫麦当劳？那你看我从肚子里面掏出一个麦当劳给你。好可怕哦！而且你不是说你要去厕所生一个麦当劳？没有没有，不要讲你坏话、啊，我们不会讲你坏话、啊。我们这种都是讲好话的，怎么讲你坏话、啊？太瞧不起我们了吧？他好凶，现在什么都听不到，你们讲什么？他离开了是不是？对对。会是个大笨蛋，是个到处偷，是个鸟蛋。鸟蛋是什么啦？我随便白蛋。不要计较好不好？不然你还唱。欸、我刚刚讲到一半，巫师三也会当。然后你知道那天我就看卤蛋的实况啊，它的标题就是“巫师三如果今天当三次就关台”我。我想说到底是多会当这样。哎、欸，我完全没有事哎、欸，所以760根本无敌啊，什么事都没有。你是760啊？那我760啊，玩什么？旧的显卡相对稳定吧。那新的显卡是在不稳定什么？可是980跟970出好一阵子了，出半年。对啊。其实这两张卡驱动都有问题，我不知道为什么。对啊，还好我没有收 NVIDIA 的钱，所以我们可以黑就好。哦。而且好像系统更新的东西也有关，就是跟 Windows 有关。对对对 ，Windows 的更新也有差。哦，好好晕哦。不能怪我，因为骷髅马的开法就是要用漂移的，不然弯根本弯不过去。哦，哎，完了，我装甲掉一个，对不起。可以帮我配音吗 ？Every day, every night, crazy for love。哒哒哒哒哒。有人生日啊？谁生日？快乐生日！祝你生日！吉米，蓝色 ID 刚好吉米倩，怎么跟那个？对，吉米倩生日快乐！祝你生日要订阅吗？发霉，祝你洗澡没水。祝你出门
看到鬼，就立刻起飞归。生日快乐！看订阅九面台，即使只有即使一个人生日，有三个实况组同声庆贺哦。还有一个晕车的。对啊，晕车的。车的。哎，子龙有开啊。对啊，我有开。子龙有开，你们可以想看子龙视角，也可以去看。啊。阿辉，你帮忙听一下好了，反正你现在没事吧？不要，我看到这荧幕头就晕。看副荧幕啊，你不看主荧幕啊？我今天状况怪怪的，头超晕的。你多久没吃东西？真的可能是血糖的关系。你是不是最近在减肥，然后不吃东西？我有吃东西啊，而且越来越肥了。有吗？不觉得啊？哎、欸，这边好眼熟啊！我跟你说，你现在去那个药局，然后买一罐雅培过来喝。我把哭一下。雅培。对，雅培，没错，就是那个。那是小孩子喝的、啊。死三宝。然后你个头。哎，红高。你横切着路，然后还嫌人家三宝。好，刚他先切我们的。哎、欸，啊，我这边是有用你的、啊，躲在那边被打，对不对？哎、欸，我蹲着，然后没拿枪，我到底想干嘛？哈、欸、直升机可以先那个。好，直升机没有看到。戴个安全帽，哎、欸，这样好比较帅。来，我们看谁先举到。我连出现都画面中都还没出现。然后狙击啊！哎、欸，子龙，你当初当是只有 GTA 会当，其他游戏会不会当？不会，就是 GTA 而已。但是我当我确实游戏的关系啊，如果你有出现那个什么驱动关闭，那 power 的影响很大。嗯。因为我之前660 Ti 会那样。然后后来就爆了，让他去修。他炮爆很惨哎、欸。对啊，很惨。炮爆会全部零件归周海料料哎、欸。对啊，那种，哎、欸，真的没有看到哎、欸。那个生日快乐歌是、oh, Twice 0218，在里面。是我们补习班的学生教我唱的。你知道那是哪里来的吗？哎、欸，准备了，准备要打了，哎、欸、哎、欸，快，来来来来，准备准备。我们那个声音现在故障，所以我们要打飞机吗？噔噔噔噔噔。来来来，射了吗？司机都还没来呢。打打打打打。有有，听到声音了。后边有打到货车啦。我只修不好那个新的角色。看哥的枪法。我没有，你要冲都不揪一个的。我觉得我超准的哎、欸。干，我都射不到，不玩了。嗨嗨，按按按按。不好玩。我开后车哦，木木木木木，啊，过过过过过！我突然轮胎跑升起来，是哪招？哎、欸，还有一个哦，还有还有，来，哎、欸，同样计划，同样计划，快快快快快！哎、欸、哎、欸，小飞，你干嘛？我不知道，我不知道，没有没有，靠边什么上不去？因为人卡在跑啊。等一下，等一下，等一下 ，OK OK 啊，你先过，你先过。我打直升机，我打直升机哦。喂。哦 ，A 等5566。回你的手会撸到。谢谢订阅，谢谢订阅，噔噔噔噔噔噔。车外。等一下，等一下。等一下，我要先认真打，我先认真打。往前开，然后注意一下、哦、那个。副驾的要帮忙，哎、欸，你们坐在后面 ，OK， 反正你要帮帮他，你要帮帮他掩护他你有 ，OK 吗？吗？图万应该要玩一下，图万要玩。他的晕车没关系。我打直升机，我打直升機。我会照顾好自己。先停下来打直升机。哎、欸，撞到我了，撞到我了。OK OK， 好，继续。OK。那台很远，因为那台太远。没关系，再继续骑他，他们等一下会靠过来。没事，他等一下抢银行就待在我们那边就好了，就我们来载他也可以。OK。抢银行那边真的是应该会更会晕吧？直升机用直升机。我应该没办法打飞机的嘞。不要打，你不要打，我觉得你会晕。哦、oh, ，我靠，被他撞过来啊！我操！我操！好可怕、哦，我妈！救命！
一耶，真的是九一耶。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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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噔来左边，左边。Oh, Yoko， Yoko 一二三，感谢订阅跟。所以你要注意你的血哦。注意自己的血量哦，注意自己血量。其实可以一直开，如果飞机直升机来的话，那就停下来，先把直升机做掉，因为直升机会瞄着货车打。在跟我讲话吗？我，大家都是啊。这个直升机是怎样？停在这里是怎样？停在这里我有点紧张哎。那怎么停在这里？怎么会？知道让我们开是不是？对啊，感觉让我们开的那种感觉。是隐藏，我上次没有，上次没有这个样子哎、欸。我上次也没有遇到这种情况。对，好奇怪啊，怎么会直升机在那里啊？下来订阅我们频道会停在这里。哎呦！直升机，直升机。后面，我在这里想打怎么样？好，放了。OK。对，好，可以全力冲刺了，没有直升机了。先补个护甲。哇，越来越多人订阅 ，King 188抽到的几率越来越低啊，真是令人愉悦。糟了，我的980，嗯，糟了，980机会也越来越小了。想要跟九妹一起玩超高画质，玩到宕机吗？想要让九妹宕机的980，想要体验开 D-11宕机的感觉吗？为什么一直摆脱不了？快，后面还有，我不好像是死鱼脸了。卡车，我们好像开得有点前面，我们好快哦。对啊，我加着续。等一下，我们两个先把那两个台干掉。好，后面再出。哦呦喂！很好。连俊哥都说980是他的，可是我怎么记得这张980是他捐的、啊？对，是他的，没错啊。为什么会摆脱不了啊？而且路都没有出来，好奇怪。那俊哥，你用980没有宕机吗？俊哥用980呢？后面还有两个人。后面有两台，没关系，我们垫后，我们要不要回去打后面的？那后面的有在追吗？好怪哦，他说摆脱梅丽威瑟，可是这时候应该是要开车走才对啊。对啊，他没有打点给我们。对，他为什么没有打点？要把他们打爆是不是？我回去把他打爆。我去把他打爆，把他打爆就应该可以。我们把苦回去把他打爆。狗哥哥。你们等我一下，我们回去把它干掉。打爆，点出来了、啊。有了，还好没有继续开，那就过头了。真的？哎、欸，那是路人。看来我今天没办法撑太久了。好残暴哦，有反社会人格。哦。我们今天应该可以把它解完。拜托。还有两个哎、欸。哎、欸，是还有一个还是还有两个？我不清楚哎、欸，好像还有一个。还有一个。哦。问你要不要先去买个东西吃啊？你的台我还撑呢、啊。问你先吃个巧克力啊，让血糖先上来。我有吃啊，我有吃。干，在这个时候宕机又不闹啊？真假的？那、啊、我赶快开上，赶快开上去。快开上去，开上去，快开上去，赶快开上去，快，完了。哎呀！什么话都不说，今天这一桌要坐满。过了还好我没有跑很远，弄不下。今天宕频率比昨天还更夸张哎！天哪，还好我没换电脑。不知道怎么救了，我在想要怎么救。哎、欸，晚一点还有黑色比赛。对啊，十二点的样子。哦、几点啊？十二点的样子。十二点。十二点那可以，那不就是待会吗？一个小时后。对啊。最后一场了，对不对？最后一个了。对啊。那等九妹回来。我觉得不太妙哎、欸。要不要先接旧电脑啊？可是接旧电脑，我们可以先等。真的要花很久的时间呢、欸。嗯。我看一下下一关是什么，然后我
我来决定一下，你等我一下。好、哦，小妹，你先登上来，然后我看一下大概下一关大概要。哦，头晕吗？哎，确定好，其实蛮累。好了，叫我。好。为什么会晕啊？好奇怪，人家都说、哦、女生屎尿多，但我发现今天都是男生屎尿多。我没有。你不是男哦，不是。好吧，我先当一下女生好了。那你讲话要轻声细语哦。对啊，可是这个烧鸡不知道会是哪里的。你先把声音提高，我听听。不行啊，我现在喉咙干干的，提高不了。那为什么我声音就可以降低？你是男生啊，你才男的，所以大家就屎尿很多、哦。就剩下一个了啦，我们要偷四台机车而已。那个四台机车的很快。你是不是大？进去打一打，一个人开一台车出来就走。OK。我已经躺在沙发上。主机板显示的那个是温度吗？那个不是。主机板显示的是一个在搞血糖，一个在搞电脑，所以完全没有人在听我们讲话。真的、欸，就我们两个人开了四个台，厉害吧？好棒！什么两个人开了四个台？啊哈，这时候怎么就听到了、啊？我刚刚、欸、等一下，等一下，下一个的差事很快，我们只要开过去，然后偷了四台机车，然后就可以走了。我之前那天跟我们讲了干嘛？对，哦，你说，已经到最后一个了嘛？对，到没有没有，我们接下来要偷四台摩托车，放到安放地点之后，好好好就可以打最后一关了。所以还要再偷四台摩托车，嗯、这样火一定要打、欸。可是这样火一定要打、啊，他一定要上来骑啊。他可以打，那关蛮难的、欸，我记得。那是因为猴子跟你那一天没有穿重装。那有穿重装就会比较好一点。我好像有穿，我也忘了。我来跑山路好了。哎呦哎呦！知道哎、欸，没有真的。我的头发怎么？每一个都测我关机之后来测一下巫师三好了，看到底是 GTA 问题还是怎么样？而且很诡异的是，我自己开用分身开台，实况都没有当，然后就是用主台开就会当。分身，分小号。就是我用重宅。我听说重宅听到实况主连开实况都有分身的，有点屌。啊，不然你怎么测试分身？就是你有时候总是要用小号开啊。我不知道，我都是用 OBS。哎、欸，你有腰吗？你还没腰是不是？还没啊，因为我不晓得你们到底要不要打。我好了，我好了。好。哎呦！我也觉得不是过热，如果过热，应该是整台电脑都挡不了。没有，因为你只有游戏啊，你并不是。对啊，所以不知道是游戏的问题还是驱动的问题。所以一定是那个。可能是驱动的问题吧，或者是显示卡的问题。驱动我已经换了三个版本。我记得 GTA， 你是用 NVIDIA 的吗？对啊，我已经换了三个版本。那 NVIDIA 不是有一个是针对 GTA 5更新的吗？我那一版也是 down， 然后我再换更前面一版。那你要换后面那个版，怎么会换前面那一版？因为新版的可能有问题的、啊。哎、欸，为什么我每次买单要都要一万多块啊？好奇怪、啊。你是不是有用那个用榴弹炮？没有哎、欸，我都是用卡宾步枪啊，怎么会到一万？我怎么感觉我钱都花在买子弹？那也太奇怪了。我觉得应该就是 power 的问题、啊、你可能电源检查一下，搞不好没有插好。可是电源要怎么 debug？ 知道吗？我刚睡着。哦，真假？这么厉害、哦，这么早就睡了。fuck， 还是算了啊！你这样硬开，我怕你待会吐出来。我说真的。请穿重装，谢谢。这一个真的很大，这一场真的很硬。我开库罗马、啊。嗯。
要开骷髅吗？台湾这……哎、欸，为什么我现在这边都不会有选车的选项？好奇怪。嗯，我有哎、欸，我都没办法选车哎、欸。都补掉了。哎、欸，辉影真的不行，我们今天就算了啦。我说真的，没关系，我撑得下去。好。真的假的？不用那么拼吧？我们失败了，其实可能就没办法了。我决定的。我先上车，我先上车。决定的。你们都上一台就可以了，都上一台。你把你的骷髅马改成黄色是不是？没有啦，这是别的，这这不是我的骷髅马，这是海灰的、啊。哦，是灰的。我想说怎么整台都黄。哎、欸，那台有病。哦，白色的九妹的。哎、欸，你让我调一下我的视线。不然就九妹，如果再荡，我们就不要打了。对啊，反正话很多。那我们争取一次成功。好哦。然后剩下的时间呢，就大家各自飞。不好意思啦，我也是很闷呐，宕机一定是实况组最闷的啦，没有人比我更。真的，没有。而且我花那么重点是，我花那么多钱还当。真的，我花那么多钱搞这个毛出来，超堵烂。哎、欸，这我找不出问题在哪里。对啊，那找不出问题是最堵然的。而且因为整组都是新的，你也不知道是去哪里找问题。对啊。对，真的。自己交叉就要交叉很久啊。对啊。我就当做磨练啊，人生就这样嘛。你现在我要交叉最快的，比我耐心多了，我真的没开玩笑。就是我就会各种弄，就是很不爽，但是人生就是遇到挫折，还是没办法。哎、欸，你干嘛？哎，要先继续杀，继续杀。中了，还好。护甲不掉啊？没有掉。笑死！啊，从这边开始杀进去。等一下，你注意，你们要注意一件事情哦。打完了之后啊，他那个从门里面会一直无限重生人出来，所以等一下这边大部分打完之后就直接走了，不要再留下来打。然后摩托车可以加速哦。对，摩托车按一可以加速，你们可以体验一下。哦，他有氮气就对了。对，他有氮气。这人怎么长山赵子龙吗？他打了那么久还在上面。人家光头王哎、欸，他歪挂吧？太挂了吧？哎，穿重型护甲，他穿隐形护甲。哦，这游戏，哦，躲很好嘛你。差不多了。后面这只杀完就可以走了。可以打那个。然后待会不要照着路线开啊，照着骑会很多警察，可以走捷径。哦。走吧。对啊，这位。各自牵一台，来这边一台，这边一台。那可以挥吧。对，然后左边这边倒下来的一台，好，这台给我，我跟后面好不好？我在后面跟车，好，压车就对。我跟子龙吗？啊，你跟子龙好，子龙如果路线熟，你跟他，啊小心，不，还是我跟罗喵，都可以啊。这边有捷径，这边有捷径。吃古怪 ，OK。这边很容易被拦截哦，他们警察超多。哎、欸，我不行，我不能死。加油加油！啊，我为了掩护你快死了。加油加油！我去。我开加速了。有机会！我快到了！前面是谁快到？是罗尼欧吗？啊！车祸！我看到！啊！我被超车了！哎、欸，这三宝真的很多啦，一天到晚都要维护城市。哎、欸，要从哪里进去啊？这里对不对？哎呦！差一点点！你跟我来，跟我来。哇，成功哎！哎、欸，死了，哪里啊？对，这个我当初解超久呢。就你跟猴子，你到那条桥，我们都不穿护甲，然后一直死掉。我穿啊，对你也没穿，是你跟猴子没穿了，我想起来了，我有穿，然后你跟猴子没穿了。嗯，然后我去接回。对，进来，来往那边走。
哎呦我的妈呀！比的方向，对不对？好好好，快跟比方向，有点是过也太快了吧？我们当初在卡这卡心酸了。就你跟猴子超雷啊？没有，我记得是猴子雷，我没有雷。看方向键比较方快，比较方便。我知道啊，我刚我有白金呢。应该是你刚刚杀比较多。嗯。那时候不管怎么讲，你都一直坚持要把人杀完。可是我一直喊说人杀不完，人杀不完。是啊，说要杀完不是我啊，又哇，哇，忘记谁了。我又升级了。各种不听队长指挥。大家都升级了。好，待会决定我把指南星鸟拆开来看是哪里到底有。我觉得你最快就是现在是最后一关了，那你们觉得怎么样？嗯，欸啊、我是还记得路线，最后一关我是还记得路線。我就跟着你们走。对啊，用滑鼠点不会，可是刚刚手速很快 ，OK 的。那我觉得九妹最快。到时候，嗯、你跟着你们两个跟着我跟九妹走，然后辉我来载这样子。OK， 好好谢谢 A0975267020， 不知道是你的电话号码，在我们今天一直当机还订阅。谢谢干爹。然后我们先试试看，如果说最后九妹还是宕机的话，那不然我们就明天打。嗯，这样。好，没有我先说我不 care 钱的事情，我只是怕你一直宕机会太闷，因为你宕机又紧张我们，然后你就会很紧张。没关系，哥已经很闷了，不会再更闷了，好吗？很难再更闷了。我跟你讲，九妹你就把。你脾气比我好，老实说，我这种闷情况下我整个崩溃。九妹你就把980换到旧的。那如果都没问题，你就跑可以动吗？对啊，你只要把跑好停就可以。哎、欸，我980，可是我旧的好像是550哎，推不推得动？应该推得动。550我应该推得动。你用旧的，然后跑跑看。对，因为我觉得问题，你这样测试就直接测试显卡了。嗯嗯嗯。对啊，这应该是最快的测试啊，但是要跑推得动。我先讲解一下哈。好，你讲解了。这个。等一下，你们都先 load 进来，然后我说明一下这个任务。这个任务前面有一点复杂。你要了吗？要了，要了，都先进来。阿辉还听得下去吗？没看到哎、欸。要啊？放地图。还听得动哦。OK OK、啊。OK。房主开房要钱，所以失败的话，房主的钱会被吃掉。真的。就是断线的话。对。不过没差啦，有的是钱。哎、欸，为什么他说玩这个差是会重置我依序进行的挑战进度啊？哎、欸，我是不是接错了吧？我看一下啊、喔，还好还好，我先退出。罗、欸、明，可不可以再邀一次啊 ？OK， 有了吗？等一下、喔，等一下、喔，他跳出来。看到看到、欸、我有一个观众说，你拿980跟他换680就不会当了。这个梗大概出现在我们频道啊，30000多次了。对啊，而且我原本是770，我干嘛换680啊？770跟680差不多，差不多，但是680比较热。嗯，如果我没有记错的话，而且770它毕竟新一代，它对什么4K 或是 D10 的资源都还是会好一点点。只要是罗猫窝的观众受伤，都会去看。基本上，我希望你们都不要受伤、啊，对啊，可以吗？讲这个话好可怕、啊。对啊，你们在想什么？会自残，为了你去看他、啊。哪天如果……对啊，有没有搞错？我希望我永远都不会看到这种东西，好吗 ？OK， 来，我介绍一下、喔。等一下，在最后的这个任务呢，它会分成两个，好，两个就是负责群众控制。那因为灰跟那个灰，我想想看啊、喔。灰跟子龙，你们就负责群众控制好了。那九妹跟我去爆破兵，因为上次九妹是解群众控制、欸。我没有爆破过哎，那干嘛？没关系，你到时候就知道了。然后接下来那个群众控制的，你要注意一下，你要记得尽量开枪，因为他的人会非常的多。那因为那个灰在晕车嘛，所以子龙等一下呢，他第一个门打开之后，你要立刻去楼上那边、嗯，因为楼上那边会有警卫重生、嗯，你要负责固定在那边。警卫一出来，你就把警卫打死。那灰，你只要一直不停的开枪威吓那个群众，让群众射哪都可以掉下来就可以。我想射哪都可以吗？
对，射哪都可以，但是你不能射观众。对，它会有一个控制，如果在那条掉到零，应该就会不行。对对对对对，所以你要记得。罗密欧，那个有观众会说，我刚刚这样宕机，是不是我的部分没有过啊？真的吗？可是如果我的部分没有过，我现在没办法加你这个任务，对不对？应该有过吧？应该是有过啊。哎呦，如果没过，我们就如果没过，我们连同花顺都没了。对。而且如果没过，你就不能解这个才对啊。对啊，到底如果没过，那他刚刚有说你要刷新什么吗？我不知道哎、欸，没有，我后来第二次加是没有。那应该有吧？那应该有吧？但是我没有大崩溃哦。没有就。如果没有，我们再一起重玩一次就好了。从认真开始吗？对啊，反正我们每天玩都很开心啊，我觉得还可以，有啊、可以接受。你要感觉会要崩溃吗？反正我们可以换个更好的队友。OK， 好，那接下来请你注意一下，因为这个任务它有一点复杂，而且它很容易失败。嗯、那接下来那个等一下呢，子龙你就跟我们一起过去。嗯、那辉你可以固定你的视角，反正你在晕车，你就忍耐一下，你先控制那个视角，然后。子龙呢？你等到那个九 man 把门打开之后呢，你就可以直接上去了。好，上去二楼，我会告诉你二楼在哪里。好，然后等到都好了之后，我们会在门口集合。那请注意哦，在门口集合的时候，门只要一打开，至少警察车会有六台以上，包括左边的两台。所以，请你们把那个榴弹炮拿出来，把警车都先给全部集合。左边两边还会有两台，所以请注意。那子龙跟辉，因为子龙的等级比较高嘛，所以钱一定比较多，所以你拿榴弹炮。那辉呢，之后就直接切那个枪，所以子龙负责控制那个榴弹炮，就是有车辆就先击毁。那九 man， 你跟我们两个是走前面，你们两个就负责断后，一直尽量看后面，后面有警察就打后面，但是同时还要跟着我们一起前进。哎、欸，那个你说爆破兵，我就跟着你，然后我爆破兵要干嘛？他之后会显示，你不要怕。好好，那 OK， 那开始吧。那个没有时间限制，所以不会怎么样。哎呦、欸，如果这个真的没有进度到的话，那我们是要从第三章重解，还是要从零开始重全？应该是从零开始解。太扯了吧？可是因为队长那边会跳出来、啊，因为这个是成就，所以他为什么会有100万，就是这个原因。但是队长那边应该会跳出来说这个没有解吧？什么都没有跳，因为这是一个成就嘛。你没解到，他也不觉得怎么样。哦，对，这样 OK 了吗？我很害怕哎、欸，不要怕，不要怕啊！没有就没有，又没关系，我们再一起打一次啊。反正我们最近这样开，观众也蛮爱看的。不信你问观众，大家喜不喜欢看我们四个玩？没有，是的话请打一。大家想不想在家工作，过得有闲有又有钱的生活？想要打一。啊！大家想不想要980？想要的打一。九妹没有穿重装哦，我有穿啊。哎、欸，你没穿，靠呗。你等一下会很容易死的，没关系啦，没关系。我看一下，我可以穿，有啦，我有啊，不是，我有护甲、啊，但不是重装，靠、啊、你就祈祷现在先宕机好了。宕机要10万块、欸。哎、欸，通常都是在激战到了一半才宕机，开始不会宕。你们是怎样啊？车子有这么难过吗？快点，快点，快点！我上车了，我上车了，兄弟上车。他晕车，瞬间被晕。对吗？你看，大家都很喜欢我们那边玩，那边嘴炮啊。走路也在晕。OK 的啦，不要担心。哦，谢谢 Attack 4628，在这个宕机重重的夜晚，还是订阅了。好，谢谢。感谢09752670020，哎，不要打哦。感谢你的订阅。谢谢干爹。他刚刚又来订阅，他们两个听到都订阅。干爹为什么不订阅我的？哦，因为我没有。干好愁哦，我也要去 Twitch 开台。好愁，好愁，有那么愁吗？漂亮。OK， 好 ，Let's go。哎，还推我 ，Cody， 你不晕车 ？Cody 晕车，早推了呢。好啦好啦，我知道 Cody 都没有吃。好，爆破兵要拿什么武器？还是不用拿武器？啊，他先喝麦当劳。想到了，喝麦当劳。为什么我要拿两发枪啊？好，来来来，我分一点食物啊，你麦当劳，肯德基，你麦香鸡，猎肉霸本，麦香鱼，我的鱼翅，什么鱼翅？OK， 警卫先杀掉，警卫先杀掉。好。
不要杀人哈，不要杀人，杀警察就好了。射哪都可以吗？你们射好不好？OK，九妹，快点过来这边。好，上去了，上去了，上去了。来来这边。二龙，二龙在哪？子龙，你有看到那边有个二龙啊？你就待在那边的画廊旁边，不是有个植物吗 ？OK OK。蹲在那边看着那一道门。哎、欸，哎、欸，啊，不是要跟着你吗？啊、你要开啊、哦！我要开哦。你要不得开、欸。你没跟我讲，放置。哎、欸，二楼炸弹在哪？我看到。我过不去耶。哦，你开门。要等他开门。给，要给，给。只要哎，会就是这样，有没有？开开枪、啊，让他们很害怕。哇，好多烟。我也很害怕哎、欸。我这么靠近他会不会怎么样啊？不会啦，安全的。小宇宙，小宇宙。Go go go！这个恐吓越来越低了。我要看着哪里？哎、欸，老罗，我下，我下二楼。下来啊！啊好，我要下去啊！这个恐吓越来越低了。在哪里？在哪里？看着那个门吗？在我这里，快点，只有五分钟而已。啊！再来，再烧，再烧，再烧。燃烧。跟你的衣服同样的那个人，想象不到爱，真的耶，都是橘色的。我也有看到右下角那个。好，哎、欸，好，开了，开了，那我继续下去喽。好，继续。靠，谁打我？哎呀，我恐怖越来越低，为什么？派特是你害了、啊，你要一直开枪，你要一直开枪。干，真越来越低，真越来越低，我要射哪里啊？子弹够不够啊？你射随便射空中，哪里都可以。我怕他子弹不够哎。喂、欸。那我这边等你哦、喔，老罗这边等你，对不对？哎、欸，对。等一下你也要一起拿钱。好。哦，警察来了耶！哎、欸，不行啊，干越来越低了。为什么他我乱射他还是一直低啊？你要一直射，一直射。我射不停哎、欸！哎、欸，我们聊天是说你按 N 跟他们讲话，他们也会控制哎、欸，真的还假的？不知道哎、欸。所以你要不要按着 N 对着 AI 讲话，他们肯定被你吓到、喔。要试试看，要试试看，来，来来，来吓你，用脏话骂他们。哎呀！我的妈！我已经进入一个，我已经累了，不要勉强他。真的。我一直在射。开了，开了，开了。没有，那跟消音器无关。反正就一直射，一直射，一直射，都不要停。射一个点就好了。再来，再来。反正就一直射，一直射，不要停啊！那个子弹很多，四千多发。没有四千多发。那个消音器，那个跟消音器无关，那个跟消音器无关。你就是四千多发是你啊？灰的等级跟我差不多，可能没有四千多发。感觉好像放烟火。对啊。有啦，一直射就好了。拿钱拿钱，不要紧。这边快快再弄再弄。哎、欸，开了。啊，一人拿一边，一人拿一边。啊，去去去！我要摁他。等等等等等等等。你要全部拿完为止，对不对？当然啦，你为什么要剩下来？也是啊。跟哪你还要剩？一只射，一只射。那个跟消音器无关啦，我也是都开着消音器控制你。怎么又降低了？哎、欸，好可怕、啊，为什么？那个本来就会降低啊，我帮你补，所以你才要一直射一直射啊。我帮你补，你把鸡来这边射啊，你感觉隔着墙射？没有，我射不停。你要按在大厅，然后走来走去的射。好，好走走。九妹，你要注意哦，我们两个只要被打就会掉血。我知道，我知道。我刚才想说。哎、欸，大家到门口集合，可以到门口集合了。我刚才想说我要自拍的而已，自拍那个会掉很多吧。Go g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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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go， 好，请你注意哦，准备好你的榴弹炮。哎呀 ，OK 好 ，OK 了哈。嗯，那我还没有，你都不等我啦。一定要等你啊，不然怎么开门？也是哦，等下出去以后直接抢车就对了。没有，没有抢车。没有，用走的过去。我们要用走的，反正记得跟着我走。一两个往，我跟九妹往前看，你跟那个子龙跟辉向后看的，这样子跑，这样可以哈。边移动边看。那我跟子龙跑，对不对？都跟着我走。啊，我们记得两个往前看，两个往后看。榴弹枪呢？榴弹枪呢？
了。OK， 榴弹枪，打开就射，打开就射。干！我怎么弹出来了？好了吗？好了吗？右边还有两个。好，解决解决。OK， 来来，跟着我走，跟着我走。Go go go go！ 干，少我。不会啊，不会死。他不行，我快没血嘞。我会不会吃零食啊？可以啊，可以啊。等我一下，你们掩护我吃个零食哦。OK。来来，一边移动，一边移动，一边掩护哦，不要停，不要停，一直移动。我要看后面吗？对，你们俩看后面移动。不然你就跑就好了。那你看前面好了，倒着走，搞不好会赢。来，继续移动，继续移动。后面。啊，对不起，我死了。哇，没关系，没关系，因为你没穿护甲啦，你一定要特别注意。现在我现在可以穿吗？不行，不然就要重开。我只能穿那个胸部的护甲，对不对？对，你只能穿胸部的护甲。等于说，嗯，好，不然我重开好了，你觉得呢？我重开。再一次，搞不好会过，好不好？再一次，我觉得会过。还是你真的要重开？哦，他已经重开了。重开啊，不然你会很难过。因为你不大会吃零食那一些的。我知道你很难过。我知道你很难过。我去补护甲。但是没中装真的你会更难过，不如我就重新开。因为我很担心。反正我有的就是钱。我很担心你要重开，然后它断掉了。我很担心降落的那一瞬间，挡掉。好，好，好了，叫我。好不？我觉得我穿这样超帅的，超级帅哥。不是长得都一样吗？因为我们有拿钱哦，所以他会集中攻击我们两个有拿钱的，所以你要特别注意啊！你自己要找掩体，不要被打这样子。啊。嗯哼，好，持续 loading 中。我们知道有 bug 可以过关啊，不过我们想这么过也没有什么关系吧？你说开骷髅马是不是？对啊，大家都希望我们用 bug 过关。骷髅马是怎么样？也是跟刚刚一样吗、就是？对啊，就是大家回去那个，回去开车而已啊。可是那样有什么意思啊？哦，看到，看到。好，这次一定要穿到重装。记得穿重装哦，各位。OK。哦，好。嗯。可是我们不想要开骷髅马，就是这样。所以大家不用说了。欸、会加一下，会加一下。会。钱可以多一个人拿，就是在下面的时候是一个人在拿就对了，另外一个人看着他拿，是吗？两个都要拿，不然你的背包为什么会有钱袋？为什么观众说钱一个人拿比较好？不好意思，就是他只要不死不喷。好啊，那你要在前面挡哦，那就我没有了，没有，我看不。其实谁拿我是没意见的，我只怕当机啊，其他我都 OK 的。你们要开骷髅马、开脚踏车，我都是 OK 的。开脚踏车能过，你也真神。真的、欸，他们我们聊天，我们观众有说有人开警车，其实也可以开车啦。如果你们要的话，不然我就改开车。我们就抢了一台警车，然后开着就走也是可以。然后一路开警车开到那个就对了。可是我们还是要踩点，就是要去摩托车那边、嗯，然后出来才可以开警车。我用视讯很烂，所以问我视讯不太准。视讯哦，大家都用 C920。你说 Microsoft 的吗？哎、欸啊，我们在这边有要那个吗？哪个？穿重装吗？等等，待会才穿吧。是待会才穿嗎、欸。这个设定完才有，设定完才有。好 OK OK， 好，好我紧张了一下，我也紧张了一下。刚刚也紧张了一下。位置。大家都紧张了吧？还好。我没有哎、欸。
我先准备就绪。然后那个子龙你要按 A 哦。我跟子龙你要按准备。不是，我跟九妹的位置反了。哎、欸，对耶，老罗，你要不要调一下位置反？虽然说我也是可以群众控制的、啊。OK。好了、哦。OK， go。Go。等一下、哦，好，重装任务，好，选到，在。有没有想要大便、尿尿、上厕所的？没有。好，走。有人想要吃饭。真的饭还是要吃啦，我不晓得为什么你不吃饭。我已经不讲话了。但是一个这么大的人了，你还要我们盯着你吃饭？哎、欸，这台不是我的，没关系啊，管他的。去银行的途中保持低调，如果惊动警察就会搞了。对啊，所以要乖。哦呦，哦呦。他不打方向盘、这说了啥？别怕，如果小车祸而已。车祸？现在九妹的内心七上八下的。不会，通常不会在这里打。大概在任务快完成的时候，我才开始七上八下。真的，好像都这样，对不对？对啊。不知道为什么。等一下骑摩托车的时候，请尽量开在草地上面，车子直接把鼓就好，不用下来。好，打我算了。那大家都下来了。其实车直接把库飞比较快。那我们出来不能开那台拖吗？不行。好，应该放到机车那边。不能开着库罗马去踩点，对。可啊，那麦当劳。耶。给爸爸。为什么我戴面具要这么丑呢？感觉鼻子都不得了。我先去开门哦。好不。No problem。哎，就这样啊，对天这样子射啊。他都不要停啊，左手就压着就好了。我可以把他灯打下来吗？可以啊，反正吃饱撑着，你可以做什么事，你想做什么都可以。嘿，真的还蛮好玩的。哎、欸，来哦，子龙进去。他那个减少，那个减少。什么？你说控制减少？就开，你开枪的时候要注意啊、哦，你会有那个范围有没有？所以走来走去，可以顺便更改一下那个影响的范围。我玩 GTA 多久了？也没很久哎、欸，三年。对，没有那么久了。大概他上次，老罗下来了，老罗下来了。啊。他上次好像四五天我才买。帮孔二。我也差不多快一个月没玩了吧。上。哦呦！他不要打我！不要打我！快一个月没玩，那我们之前解这个是解，啊就在这之前啊，就一个月没玩了、啊。那你这样也没到，所以是短时间练到六七十等。对啊对啊。啊你是不是没有玩单机啊？没有玩单机，我直接就玩线上。单机其实也蛮好玩的。因为那时候想说不喜欢跑故事，我就没打。啊就是陪你一起玩到六七十等。就脑膜啊，脑膜小白，还有 Ben。老婆今天好像不在，老板钱都我拿好了啦。灰快吃，好你。可是灰不吃麦当劳啊，不叫麦当劳。为什么灰不吃麦当劳？嗯，我爱了。我们已经戒了麦当劳了。对啊，真的假的？你觉得太不健康，对不对？对啊，对啊，太不健康。你们是不是你们自己是不是都不煮饭，然后都吃外面的？我会自己煮。但是我是煮面而已。好，我在那边 cover 你哈、哦，我上去帮他们。OK， 你上去帮他们群众控制。好、哦，这滑鼠好硬哦。我喊这个大姐。肯德基现在没有外送。对，超过12点没有。外送问我就对了，每一家的外送我都叫。真的。
可是我这边看不到控制啊，所以我按 N 大叫没有用。而且我按 N 大叫会让，哎、欸，靠！怎么有人在打我们啊？我们扣血啊！你们控制是不是掉到一定程度啊？有人在打我们哎、欸！慢的。我们护甲，你们那个开枪不要停啊！你们是不是开枪有停？哎、欸，我这边看不到，我这边看不到控制。那个灰你在开枪的时候有停吗？没停啊。你要走稍微走动一下，因为你看你在开枪的时候，它是不是小地图会有那个红圈？有没有？对，那个就是你能够影响的范围。好了好了吗？等一下，你要拿两个人份哦。对啊。好，看到125万。嗯，等你啦，我们去里面要出口。Go go go！ 我先换好那个。哦，拿超久。等一下换没有用。先换没有用。回来，我刚刚就是这样。所以要等下他再换一次。好吧。穿一下护甲。我剩半条，应该够吧？等下再换。你现在就可以换啦。现在换了，现在换了。来了来了来了，打！Oops！ 我刚刚有一个跑掉，不知道会不会怎么样。你先换榴弹枪，谢谢。换了。右边，哦哟！哎，快哦，我一直被打哦。打完了，应该打完了，走了吧？走啦。小跑步。罗密欧，你垫后。没有，我只是跑比较慢而已。他带着钱吗？我带着钱。那真的，你走路好像很。你跟子龙那个。哦。前面的。这边很容易被打，小心哦。OK。来，榴弹炮拿出来。不对吧？是打到了吗？不是打到了吗？当然没打到。后面没打到，好烂啊！好了，快前进，不要停。左边一个，左边箱子有一个。靠边，有被火烧啊！靠边。来，走这里。右边，大家往右走，走这里，然后下去，记得按空白键啊，翻滚，这里要踩点。可以。会有跟到。要踩到点哦。要踩到点哦。OK、欸。你有踩到就好了吧？我们不用踩吧？对，跟着走。只要老罗有踩到就好了嘛。OK， 榴弹炮拿出来，先干掉那台警车。哪里？OK， 翻墙。好，怎么样？靠，还没有到啊！要到了，往前走。大家撑住！很紧张。快过来！去喽！哇，看到钞票飞出来啊！对啊，那个都是钱啊，各位。后面。钞票一直飞，好心疼哦。要到了，骑摩托车了。还好啦，只要100万都是很好的。哎呦，等我。那后面还有掉。可以。哇，直升机也飞太低了吧！我想揍他。那我直接打碎了。如果没有护甲的哈，这边有护甲可以穿一下再走。好，穿，我也没有。一人一件。等我。等一下，我穿一下、啊。我也可以自己开哈。嗯，我跟你在也可以啊。不然你让我载你好了。走了。那你就掩护我这样。好。OK， 好，走吧。都记得路哈，出去之后左转。哎、欸，他没有打点给我们呢、欸。这是右边、哦、来了，别来了。
要去火车那边等你，对不对？对，要在火车进了火车隧道之后等我。好好好，我记得，我记得。Go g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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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go！ 干干干！妈的，警察当三宝哎！妈的，有个猛！不要打我，不要打我！啊！哦哟，大家撑住哦！都要加速跑了。记得开加速啊！有！不要这样，我车嘞！上车，上车！哦，谢谢阿吉，阿吉订阅。阿吉，哦，靠边，靠边！噔噔噔噔噔！为什么每次枪战的时候才要订阅啊？哎，我都没办法，我没办法装。你看是 FIP 的。痛！看我的。记得上铁道啊，没问题，待会。看我的，看我的。看我的。我应该不会忘记啊。看我的。看我的。看我的厉害。快到，快到，快到。前面，前面，前面，应该在前面。我有理你啊，只是怎么都还没有看到火车啊？太久了，这是在哪？太久没骑到，看到，看到，看到。看上路线就会骑到，还好我没有喷，很好，我还有100万，很好。后面，后面，上上，我去前面，我去前面。子龙，你要载我了，我车子爆了。哦，你在哪？你在哪？我在铁轨上面，你继续往前骑， okay. 我要往铁轨那边走，你大概会看到我。跳呗跳呗，我要怎么上去啊？跳呗跳呗，这边有啊，这边有警察，完蛋了！啊，快快的！哎，我车呢？哦，车飞好高！你们在哪里啊？你在哪里、啊？完蛋完蛋，我没谁可以来接我，完蛋了！杀不完，警察杀不完啊！我在铁道旁边。你有看到我吗？你看到我吗？哦，我看到，我看到。跳跳跳跳跳！加油加油！你要不要先把这声音打？你看到我，你看到我，好，我把声音打下来。看到我，看到我。逼我吗？哦，过头了！谁？别乱飘！干子龙，你也掉下去啊！绕赛！完了完了，我又跑了进去，是不是？子龙，你车子还在吗？好啊，子龙。我在，真的你。我掩护你， okay, okay. 我掩护你。好好好，该上来，我掩护你。好好好，上来了，上来了。我没有护甲，有点危险。哎、欸，我上不去，为什么上不去？来来来来，好啊，上次我上次怎么样？行不行啊？行不行啊？可以可以可以，走。顾客，我帮你打，帮你打。载人会骑比较慢哦。对，载人会骑比较慢。没事，不没关系哈、啊，能够到就好。然后我们是超进入中的进入，倒是不担心。需要等他们吗？要，在这边等。在隧道，在安全的地方等就好。我还有100万呢、欸，你敢信？我们上次60万还80万，因为我们一直死啊。好了吗？哎、欸，你两个快来，两个快来，来来来。我这里可没办法试贴啊，我先说哈。OK OK 贴。我可以背他们了。到不了，用跑的吗？到了吗？到了吗？怕你们认错路啊！等一下，出隧道，隧道口最右边那边，知道哈？I know。知道知道知道，你能知道？就是这里。好好好。好，下去你下去。好好好好。好好好，不要撞，不要撞。不要过头，不要过头！我上次已经有切身之痛了。干！没关系，可以，继续。我操！他帅！妈的，我还不……啊，我死了！我被警察撞下去耶！我也是。巨太瞎了啦 ！Sorry。那个警察三宝。我们观众说，我们从哪里开始？从头。哦，我们上次好像是，应该是从骑机车开始吧。对，从骑机车开始。好哦，不用紧张，太紧张。从新车。
啊，剩七分钟。其实慧颖上车之后就可以出来走走了。我被警察，我被警察。不行啊，我要帮忙射。对吼，我们要看，可是黑应该 delay， 通常第一场会 delay。还是我自己开，自己骑一台啊？我觉得我们双，那个不是自己骑一台的问题。我觉得我们都双，可是双载很危险。如果双载机车喷掉的话，我就骑三台比较安全。好好好 ，OK 啊，好啊，不然我们开最开车也是可以啊。哦，不过开车真的很危险。哦，对啊，开车翻车，然后人喷掉。高人还有100万啊。开一枪就99万，你知道吗？再讲，你们先骑吧。来来来，认真骑车时间。好哦，骑车骑车，我这个骑车技术不骑车太浪费了。哎、欸，晕车的没资格说这种话。那好晕吗？挂。快快快快快！不然我们玩五分钟看到就没时间打完了。哎、欸，挂的意思就是。那还是就赢啦、啊。对，对手是谁啊？第一场对手是谁？是哪？是什么组？神组吗？没有，哎，大家等观众跟我们讲。对啊，要等观众。我们要很专心的骑车。好啊，专心骑车，专心骑车。我都讲不出话来了，听到我这么嘴。嗨，假动作。我靠！啊，是99万。那为什么我喷？我身上也有钱啊。应该是因为我们刚失败，然后他平均分配的。哦呦，你以为你错了？龙哥也分了，是不是？对啊。哦。我们两个一起分哦。跟到我们是谁？超可怕，这三宝不得了。哎呦，会跟着这么挤。撞到警车啊！稳住，怎么？不好说啊，你们这群。第一场 PVP 耶，那其实很有机会赢。不要打我！不要打我！不要打我了！我靠，前面塞满人是怎样？我生存！谁把我碾过？不是我，不是我，我刚刚差点撞到灰。哎，我快没有那个了。护甲了是不是？我没有护甲，但是我血还很厚。哎，还好啊，还好，在、啊、在这一段不太需要洗。哎，摩托车不见了！真假的？要不要去谁要靠近可以看看？我在他后面，我在他后面，可是我也倒了。而且我一边的，哦没有，还在。我在前面等你，我在前面等你。来来来，快！哎，我怎么摩托车就不见了？上车。还可以搭便车，超爽。在我前面的是谁？我想要帮你开氮气加速、哦。我开过了，哎呦。啊，那个氮气加速哦，你不能够有飞跃的动作，你知道吗？只要轮胎离地就行。就挺了嘛，对不对？对对对对对。哎、欸，那你待会会应该就不会转播黑石的比赛了吧？还是会？不能转啊，有版权不是？哎、欸，我是走错路啊，我是走正常路线。但我走错路了呢。你要走正常路线对的吗？没有没有，你要上铁轨，你要上铁轨。那我是走过头了。你该走过头回来，你是看到我的点，看到我的点。看来辉刚真的有在晕车。我不知道你们在哪、欸。哎、欸，我们要到了。小地图，我们看到了。我们要到了。靠边。啊，要上了！啊，我看到了。上不去啊，靠边这样。哦，在货柜车下面啊、哦？那、啊、怎么我看不到啊？我想说我车不见了。我你有找到吗？有。好、啊，我们在。啊，这警车！在隧道，我隧道里关机了啊。嗯。在铁轨那边要减速。嗯。哎、欸，我下来耶，这个不给面子。好，大家撑住，我们要进队，我们要进隧道了啊！你可以开那个氮气加速。好，那是不是有气笔啊？啊？气笔之间。对啊，有冷却时间。先来穿个护甲。哎呀，没有护甲，完蛋了。我也没有哦，我要穿个护甲。等你们哦，等你们，火已经到了耶，猛，不要撞我了。我到了，我下去哦。下去的时候要轻轻来哦。
哎、欸，好了好了，走走走。好 ，go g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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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go。轻轻的，不要撞我，不要撞我，拜托。这边绝对不能快哦，那个快就 say goodbye 了。好，各位，我们要冲啊！哇，冲出去了，受不了哎、欸！你每次下坡都这样。哎、欸，我快死了，快死了！撑住，不要死，撑住！啊，不行不行，撑住啊，撑！快点，快把车捡起来。可是我要捡，不早讲。快快快，上上上上上！上上上上，我剩一点点血，我先吃东西。我们坐在后面先吃好了。哎、欸，我差点按到香烟哎，怎样？他会扣血啊？会扣血吧？还好，没有没有，他没有吃。我靠逼呀、啊！哦，这个算了算了，宁可下去。啊啊、我撞飞，我死定了！我在哪里啊？我看到钱，看到钱在。啊！我死了！你死了我被撞死了！我跟罗哥一样死了。好猛哦！只要给我站，我就跟神一样了。好哦。啊！太智障。还好了。去吧，对不对？啊，这如果黑石开始打怪之后，你会跟我们讲。关键那边的警察是很可怕的，干脆我们等他停下来再往前开好了。但是撞你就死。就让他自己扑到河里面去吧。我们是不是越来越少钱？真的？还好还好，我们上次68万，不会比上次更惨。现在有88万了。完蛋了，88一次就掉10万了，所以我们只要再死两次，就差不多也是68万。没事啊，第一次嘛。哎呦，车牌都一样。哦，没有不一样。哎呦，那个谁很强。哇，罗密欧一马当先哎、欸、哦！当然啦，不先抢快，对，超 OK。我求赛后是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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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有警车有假动作，超靠边的。要过假装挖苦，结果在突然我往前，然后你要过那个警察、啊。对，尾随在后是灰。我现在最后一个。没关系，不意外。剛剛不是。哦。Go go go！ 看来就是。小绿豆三宝不是我愿意的。就是率先抵达就是我的。哎、欸，哦，这是比赛，你有加分啊？也是啊。里面那一个被警察追好几。一个漂亮的切入。哦。五星的警察真的不是盖的，对、啊，这赚钱的，月薪可能几百万吧。我刚差点挂到电线。喂，这个游戏的电线不影响那个？会掉在上面。会耶！我之前竞速有一次，我看有人在电线上，就像那个《名侦探柯南》里面有一集，你记不记得？开始。你侦探柯南有哦？你说那个云霄飞车怎么珍珠线那个？对对对，嘎嘎嘎！云霄飞车那不是第一集吗？第一集啊，第一集啊！看来大家都只记得第一集。喂，你话不能这样讲，它有好几百集耶！好了，我们要摔，我要摔掉50,000美金了。对，我到了，我到了。摔五万不错了啦。哎、欸，你们都留入账给我，超敢出事了。越前面的越轻松，后面的都很容易。对啊，你这几个没良心、没心、没肝、驴肝肺的。我是最后一个哦，最没良心的是我，你们吧。没关系。最后一个不是我吗？等我。你们两个还蛮后面的、啊。完了！警察已经来了，我先骑上。啊，看这要加速度还骑得上去啊！不用啊，你忘记我上次跟你说了，过头就从另外一边上去。是不是火车来了？我现在不能上。
所以有火车在你们后面哦。那我骑旁边一点。真的啊？火车在后面，不过火车很慢，你们应该不会被撞到。不对啊，火车会通过铁轨吧？火车会通过铁轨啊，不会啦，隧道里面有地方可以站旁边点就好。好、哦。我现在卡在火车，我没办法很快前进。我可不可以超越火车？应该不行，对不对？很危险。有点危险。你们站在太门口，把警察都引来了。欸、真的、欸。对啊，以后记得不要站得太满。因为我卡了一个火车，我要晚一下，晚一点才能到、喔。好不？因为我没办法超火车的车。我们可以从这边下去吗？可以啊。这边也可以啊。嗯。完了完了。可是你们要是在站在太门口的地方，警察就会把两台直升机在打我，我又卡一台火车，到底是怎么办呢、啊？靠边会死人、啊。火车来了，火车来了。对，火车来了，因为我要到了。靠边。靠边，赶快把那个护甲什么都吃一吃哦，零食吃一吃，我们等一下下去。哎、欸，我帮你走前面，因为我不知道路。到了，我到了，要走了吗？好啊，等一下。到了是不是？好、啊。等一下下去就算了，就游泳好了啦。我如果说真的掉下去，游泳会死吧？好了哈，下去了。哎呦，我这次没有分掉、哦。好，哥，小心不要被警车撞就好，不要被警车撞就好。还好没下去。我的视角好漂亮，我看到四个人在飞。前面有警车哦，小心哦。前面有两台哦。好，先打谁？不打谁，我把驾驶打死就好啦。好，还有两台，小心。哇，那谁？那谁？要打！各位撑住！干，我他妈被撞！可以吗？需要支援吗？我快死了！我剩一滴。你在后面吗？是在后面。我觉得我死定了。吃东西！哇！干，我刚被撞啊！对啊，他撞一次就死了。不是撞了以后会躺在那边，然后我就被打到剩没，他剩一个。他就把你打到死，只要撞死就死。所以就要赶快吃，赶快穿衣服。没有护甲可以穿。观众还没有，我的也没了。说美食要开始之下，有啊，我有看到啊。God， 很难过，大家都丑衣，现在只有谁没有被撞？子龙没有被撞晕。对啊。乱讲！你刚刚那个带着我一起滚下去的，我滚下去，但是没有死。那还不是一样？没有，我没有死，没有那个音就没有那个果。完了，是不是剩七十几万了？好像是哦。看一下，完了是不是跟上次一样？还有75万的样子。哦，81万！哎、欸，从上一次，果然给我保管是比较好的。好像是从上一次剩下的。加油！加油！哎，全部人同时出发 ！Go！ 嗯，九妹很怕死，冲第一！秒了！呜！第一个最安全，你知道吗？真的、欸！我靠！马路三宝！操！第三、第四个超危险！撞墙！真的、欸！你还敢讲？所以你让拿钱的走第三、第四，你知道有多可怕？我一直战战兢兢在维持我们的钱，因为他那个假动作真的超可怕。对，我应该要黑吃黑才对。生命要顾，钱也要顾，我们当然先顾生命喽。好像有点道理。这三宝一直在唯物城市哦，真的差一个三宝蓝图，你知道吗？嘿嘿，不要以为，哎呦！哇，那个警车怎么回事啊？好可怕！我在后面看到，我都快吓死了。靠呗！刚刚九妹感觉就是一个警察去激动他一样。我们两个都喷了，是不是？谁也喷了？对对对，我们两个喷了。走好慢啊！兄弟上来！哎，是原来是，我这边有一台 AN7 台比较保险，你先闯。好了。
结果现在最后是九妹。对，我是最后哎，我看到了。难怪我前面的风景好棒哦。得啦。尤其是我觉得这一关追逐是全部抢劫的最经典的。对啊，很多人都说你要用什么，你要用什么来抢，可是我觉得还是用机车抢最好玩。下次骑脚踏车抢啊，敢不敢？敢是敢啦，怕时间不够。用跑的怎么样？还好我。用跑的一定不够。身在台湾，三宝见多。哦哟，这个。哎，你们两个追太紧，我觉得你们两个在出车祸嘞。不会啊，不会啊，那边我就把你撵过去而已。干，你刚那边你妈的。哎、欸，要到了、哦，减速了、哦，准备了、哦。哦，我靠，出来左转杀掉！我看到，太好笑了。哎、欸，对，可以，我掉出去了。一看我一次就上了，好猛哎！这还用说吗？他一定会这样讲。靠，宗师妈讲、欸。为什么我在撞我？靠，没。什么宗师胡说八道？差点就被火车倒过去，你知道吗？不是说好了金银铜的吗？怎么回事？不行，我要比火车快。你们又要跟我一样被火车卡在那边哦。不，我已经比较快了。铜啊！到头等你们啊！说的好像你是已经第一个到了一样。我哎靠，你们到嘞！这其实是谁没到？我没到了。好，我来了，效率，都到了哈，好走吧，走了，我们直接下去了。哎呦，大家小心哦，前面有车互相提醒哦，这边有一台，有布布，有布布，又不能骑太快，很容易喷到水里面去了。真的，喷到水里面就算了，人不要死，我觉得是最重要。宁愿被逼动。Go go go！ 很好，我一样最后一个。哦哦，前面有两台啊，前面两台哦。好，哥这个敏捷。哎、欸，我们刚那一路要6000块，还蛮猛的、啊。谢谢你的夸奖。好，我干！哎，那个谁冲到水里？我本来想拿沙，去拿沙。沙怎样？要上船了。上跑身体，上跑身体。哈哈哈！会跟我做一样的事情。还有，快拉上车，拉上车。就是把机车骑到水里。都上了吗？来，按歪哦，按衣服，快，被打会掉钱的。哎、okay. 啊，领钱了，可以打。领钱，哎、欸，我又被打了，靠！会不会有人在那边死掉？完了，是八十万。不会，撑住，兄弟们撑住，吃零食，气死棒了，电脑撑住，980，走了，80万，耶！耶！哎、欸，我们下次走跳伞那边要不要？哦，头突然好了、欸。头为什么突然好了？因为看到钱。看到钱哦，换不晕了，收钱了。他、啊、到底有没有头发顺啊、哦？太棒。对啊。但是我没有头发顺，一口血吐出来啊。没有头发顺，我们再剪一次怎么样？好哦。我才不会要剪。真的吗？辉，你不愿意吗？还不错啊 ，Good。Smart choice。如果没有童话顺，就要重打。我觉得这没有童话顺，我会出卖哎。谢谢大家陪伴我们到最后。好吧，谢谢阿吉啦。真的，耶！我发现走第一个不会被警察打，所以钱都保存得很好。我刚刚都走在最后面哦，哦，那个超累的。这个可以跳过吗？啊，可以啊。对啊，因为我真的很怕我会宕机。好像不行哎。真的好吧，你撑着点、喔。因为我跟辉还没结果。好，对。哎、欸，可是这样我们下次就不用看剧情，就可以。对啊，下次我们可以、啊。下次不用看剧情，我们可以狂跳。先不要想多了。
哦，就搞维呢。80万呢、欸？我开台收视最高多少？30几啊，好可怜。会啦，会啦，大家都差不多啦。对啊，哎呦，说真的，我们都是初初上来的，啊、真的哎、欸。那我要，大家现在看 WCS 啊，但是我们不会转播，有版权。对，哦。不要这样讲啦，一定有。有没有？对啊，看到钱挥的头痛都好了。没有，可能是因为刚刚开骑摩托车吧，太紧张是不是？有很专心，肾上腺素激发，很专心就好了。可是肾上腺素退了，头会更痛哦。哇，他的账户里面就没有登录，哪边汇钱？不要看那么仔细好不好？真是的，骗子！你看，立马把电脑搬走。不要这样。哦，终于完成。啊，童话顺是什么时候跳出来、啊？等一下，你拿钱的时候就可以看到了。到底有没有？我只有富甲天下，难道？是这个时候会跳出来吗？富甲这时候会跳出来啊？所以没有吗？哇！屁呀、啊！有啊，依序进行挑战奖励啊！我没有、欸，你们有吗、欸？中心不二有哎、欸！我有没有？你看我没有哎、欸！哇！哎、欸，不对啊，我一定要有的、啊，不然怎么可能你们会有？这不是一起的吗？我觉得你搞不好是因为你没有过那一个。可是，那为什么你们会有？没关系啊，九妹虽然没拿到钱，但是我们还是一起完成任务。对啊，好啦，算了，反正我宕机了。好了，反正九妹可以。我们不是还要再解一次吗？九妹可以再找三个人。好了，算了。过一阵子我们再来一次，不然一直明日边界观众不要被两公，不会啊，我觉得我们解算快了吧？对，我们解其实第二次你解超快的、啊，对啊，哎、欸，干谁打我？不爽啊，没有，不要闹，没有100万不爽、啊，不要让我拿枪哦，我跟你讲，你不看看你的网络吗？好不好有？没发现？哎呦，看一下我看一下没有，应该没有。哦，超爽，有100万。没有啊，我身上现金才28万啊。那你的银行现金呢？你的银行多少钱？你都每周拿枪啊，羞羞脸啊。算了，可是只拿枪，重来。我们可以再解一次啊。不然我们再一起解一次嘛。好了，有空再来约，有空再来约啊、哦。好啦，大家晚安，我要来修电脑啦。身上这么多钱，不要来修电脑了。哎、欸，等一下，为什么只有20几万啊？哦，他是直接加到你的存款，对，他直接加到你的银行里面。哦，多少钱啊？直接爆了！哇，我现在有1,400,000哎、欸，我要买什么？10,000,000，我有210万哎、欸，我要买什么？爆了！那我想想看。好了，大家晚安，大家晚安，关台了，关台了，拜拜。好不？拜拜，拜拜，晚安。啦，我要休息了，大家早点休息。好，那我们去打炉石啊！拜拜，好，拜拜。我要去生命砍树。拜拜，各位，拜拜。那生命砍树好不好玩？还不错。我挂 Skype。就跟那个 OK 好。麦块和 H1D1 很像。哦。好哦。拜拜。上不去了，好，换 game。嗯，炉石换季了嘛，该冲了。不行啊，打不CS不能转了、啊，没有那个